虾无啊？老板要鳕鱼，5包尔，现在鱼多，来200块200块。哦，大细条我加一哦，200块。到尾就鱼多。来，这地个你啦。来，小可200，小可。无人来哦，200无人来哦。在后壁。哦，啊这章鱼脚上来，我想要一章鱼脚的。来啦，章鱼脚上来，安尼啊，卖佫转去落啦。对哦，这个三对啊，真4盘袂起来，200块对，这份落来200块啦，章鱼脚啦，200块对啦。有啊，章鱼200块无人来，200块无人来，啊无人来，牛尾哦，来，小妹仔牛尾。这一份200块，啊，一份200，这无咧卖100啦，100哦，还30啊钱啦。哦，大只啊来200块都，哦来200块，哦有啊，200块，哦，这里，哦，来200块就来200块，这里，哎这，一会我带到你，来200块，哦200块就，哦有花。来，我倒来，哦，200块。我好我啦，来啦，我找5包你。你要搁1份了啦？你不要做份要创啊？哦，加买1份啊！你在交钱你500吗？哎呀，500到100。来，小个，来500多加啦。啊，小妹仔算你啦。我要鳕鱼。来200块，哦，来200块你啦，我对啦。来200块，哦，有花了。这个3条啊。来，小个，200，小个，200块，200好了。这里没有下雨哦。来，小个200，小个200块。来，200条，大啲嘢。来，小个200，小个有花。来200块，哦。来，你过来200块，200块，200好不人来哦。白虾哦，白虾，好啦好啦。这里。啊，白手了，我算你。烤手啊好啊。我要回收啦。黄鱼啊，回收啥物就回收的。我白手，啊回收啊人来，我做啊一开2半担，要来回收的。哪有真的？我大买，只要买2买下来啦，200块就回去啦。2买下来200块，这个用蒸还用煎的？两架200，花生还有吗？我无回收啊。啊放啊，2买下来200块，200好，1块好当啦。看太多啊。哦，我有大买。老板，这是用蒸的还是用煎的？用煎的就好了。花菜，慢过来，要买3买下来啦，卖你300块啦，3买下来啦，250条啦。好吃吗200块啦。加啦。啊，来，这要搁切啦。安尼啊，5条啊，1摊下来啦，200条啦，4买200啦。哎，200块啊。加200啦。哎，200好。哦，4只200。好吃吗200。回收啊！好，来200块。哦，200块小妹啦，200块。够不？我买毛鱼。来，找你300。来，这2个客气啊。无啊啦，好来，1买下来，3买下来，4买下来200块来，3个200块。哦，来这个2买啊，2买下来，3买下来，4只200块。来，头家你来，哦来，1买下来，2买下来，3买下来，哦，你话有大买4买200。哦，现在回收诶。来，宝贝。啊，头家好个啊，4买200。哦，你家无啊？来200块。要几份？啊，现在来全部2买100。来多少件诶100块对啦。10块了，来，找钱啊！啊，带走，500走了。老板要鳕鱼，哎，我也是多了。来1000块的，找800的。怎样拿1000？老板要鳕鱼。白虾呀，啊，那14块哟。哎，活跳墙哦，人啊，活跳墙啊。有鳕鱼不？我龟头还要再1颗。龟头呀，这活跳墙啊，金牌。这内底做料吼，这后摆恁爸爸炖料，
你等于可定过路吹着，下无人啊，买啊者350，300块钱，无跳墙，300无人来，300，安尼我就前晚买300，250条啦，下无来250啦，哦，一盒250条啦，哦，250条250啦，来，现在250啦。250条啦，好跳墙啦，来250，哦，先来，好跳墙，先来250啦，这来这够了，其他头家了无？来包一，这袂歹，哦，加热袂当食，250先来，这金牌的，250无人来，250，250，来头家来，哦，250，够无？我这。我无几啊没有，靠带5斤啊，真正无啊。现在最后3个人去啦，多少人来？250，现在。不过一个哦，来250。哦，真正无啊，最后3个人去250。250，无跳墙啊，250无人来哦。250，250，好啦，不人来，这3块。哇，多少鲍鱼有人来无？鲍鱼2百有人来无？2块了啦，什么呀这？这个要买1000块。这个炒香，这上少要买1000块，3个条啊买1000。哦，上尾啊你看上到尾，哦上尾啊1000块，包的，哦2只1000块。来啦，啊你啊上尾4尾好来啦，1000块好啦。这2尾过来，辣椒来了，辣尾啊来1000块，炒虾啦。我送2尾啦，1尾只1000块条啦，到10尾啦，3个条啦，1000块条啦，我加2尾，2尾可大，他要来1000块啦，这2尾我买了完，3个条啊，1000啊，1000块啦，1000块啦，1000无人来哦，来最后一个来1000块，1000块，买2件好，1000块。1000块，1000无人来哦。好啦，无人来好啦。2块哦，2块啊，爸爸，我再一个龟头。龟头。什么嘛？还有5块鱼了，1块，1块一包100块啦，黑胡椒10块啦，包100块啦，这样再12包鱼来啦，100块先块100块啊，10块，100先块，好不要，哦，100块来。8条啦，2块够无？啊，加一8块，这个2块，8块，你买你啊无？有人来哦。啊，什么两桂鱼？我要那个头鲑鱼啊，150条。赶快，无算我较少。哎，大地啦，桂鱼上来。3个条哦，500块。2个。500块，3个条啊，哦，500块。桂鱼大地500块。哦，来，全部先一个，来500块。来这个过来，3个条啊，500块啦。来500块啦。这个钱。啊，小鱼。啊，要蒜鱼哦。哎。500块。头家啊，这。来。过来，黄鱼啊，黄鱼等。哦，我现在桂鱼，来，我3个条啊，500块，桂鱼现在桂鱼500条，哦，大地啦，好啦，500块啦，桂鱼啦，500块啦，好啦，这个过来，3个条啊，500块啦，桂鱼啦，500块啦，2块钱，四地啦，500块啦，啊，现在桂鱼500，桂鱼500块，无人来哦，500无人来哦。500块过来哦，500，贵呀，500块，500，好了，过来。啊，老板虾仁啊，老板。虾仁刚刚喊过了吧？啊，蒜鱼那个蒜鱼啊，哦，看贵了，没食白虾，没300，哦，300，哦，白虾，哦，虾啊，300块了，啊，现在就虾啊，300块。这个不了 ，OK， 300，这都是哦，300块就来起啊，哦，係300塊，哦起啊，300條啦，係嗰個，300塊，哦嚟起啊，300，
来头前嗰两个才做住啊。哦，系啊，三条哦，系啊，这样睇哦，对哦，300，三什么？系啊，300什么？来头前好贵啊，什么叫算的？哇，这里什么？300什么？哦，系啊，大地有无？啊，大地有无？8000块无？咁多呀？什么？300什么？300，不让来哦。啊，可以啦，什么菜落去啦？4尾人来啦，都什么菜7路啦，多咯，冇尾啦。等以后啊，有菜就好食，一尾后来买回来就2了，4尾就要买900、800、700、600，买1,800块，600块，500，挂落来500块啦，500块啊，500。四只拢是500块，一尾1,800就500块啦，500块，500块啦，好啦，算你啊，算你，24个。哎，不对，这是35的。因为大地买1000块啦。我也想知啊。好，这样。来，紧嘞，来贵啊！大包鱼，哦，这是一箱2024的大地，你要买1000块，哦，好冰的啊！这买2条，上济啊，一斤上济啊。要买500条来哦。4条你500块对啦，买多啊？哦，500块对啦，那就算你500块对啦。无人来哦，你来无啊？500块。你无变到一袋。来，算你先来，无人来哦，500不人来哦。这里。125块尔，莫搁收啊啦。哦，多啲啦，4条好啦，500块啦。哦，要再无几箱来，再收500块了啦。哦，来4条500块啦，再来。好了，我要撤退了。哎，所以现在4条500，现在这条500块啦。再来。现在就算你的无，500个人来，无人来，我分来。不要来了，来找500。哎，飞机啊，人来飞机完啦，开2不过当年500块了，哎，200块了，200块啦，我做完啦。200块了，哦，飞机完，2不过当年，哎，当伊就拢无人啊。现在飞机完，啊，我等伊走，哦，飞机啊，哦，飞机啊，现在。买个2，带着就买个10。哦，来，现在飞机完嘞，搁2个条啊，带2个半当去啊。哦，200块就发做完啦。来2个条啊，吼，200块。大你要做啥？飞机哦。来，搁2个条啊，飞机完啦。等于哦，4个条啊，来200块啊，200，200块不能啊。飞机完1个半当200块不能啊。好，无人来好啦，200块，200块，好啦，无人来好啦。咁咩啊？这200都是500块啦。啊，买1包，哦，现在，全部买1包的呀。多1块呀。够不？包25啦。包1公斤的呀，250啦。25啦。啊，要买1包啦，最好食啦，25啦。来，现在250，现在，来，好啦，现在25，现在多1块啦。前面的你要。大姐你来无？有家无啊？找你300，找你300。这里。来，这里来，过来，250啦。来，现在25，现在250啦。有多1块啊？25，250人来哦。25，找你300。这就给我打。不安尼无啊？现在250。25不人来。不人来。来，下面是什么？虾仁呢？黄鱼啊，黄鱼，虾仁那个丸。来，哎，最像诶。啊，要食章鱼条哦，黄鱼我袂食，就食章鱼条。
来，黄鱼啊，黄鱼来，我们叫黄鱼啊，大尾啊，我黄鱼了是，佢千偌济，25个大尾，睇你条带我尾，哎呀，尾要来买尾啊，3个大尾，哎呀，条尾2尾要来，尾你偌济，700块啦，2尾要来啦，600块了啦，哎呀，条尾3尾要来啦。3条来了，3尾要来了，3条啊，安尼啦，卖尾700，200块了啦，500了啦，500块啦，500块啦，500块来，这个过来，2个条啊，4条来了，500块了，500块啦，我大4条500块啦，来啦，我红烧来，黄鱼啊，现在黄鱼啊，4尾啊500块啦，500块啦，我大4尾715块啦黄鱼，1尾要来，2尾要来，后边，条来啦，2尾啊4尾500块啦黄鱼，500块对啦，这个黄鱼500升啊，行啦，哦，这等于哦，糖醋红烧对啊，4条来500块，哦500块哦黄鱼，这个黄鱼500升啊。4只500块，再给你个500，4只500块，500块，最后一500，最后一500块，500，最后一500不能挨哦，500块，500，啊，无咧卖2只，500不能挨哦，这个3不能，这个4啊，好啦，慢点啦。下次哦，章鱼条来，章鱼条。我要来买啊，买200块。哦，章鱼条，买个剩条吼，开公半章鱼上200块钱，200块，哦200块。现在章鱼条别偷贵啦，哦200块，哦来200块章鱼条，你爱无啦？200块，哦章鱼条个无？我这200块，哦200，你过来啊。哦，这几条3几条啊，来了，章鱼条啦，来200块对啦，大条的哈，这袂论啦，来200块对啦，来200块来对啦，现在钱来200块，哦，来现在来200块，章鱼条啦，好，等一下老板来200块对，哦，来200块，来现在来200块，来200块对，这里200条。哎呀，无啦，你唔是啊？袂啊，这袂200块无人来哦，200块，无人来，去哪边？你过来，小要食飞机的，哦，飞机啊，买300块钱，哦，飞机吧，等下大飞机差点哦，300条，哦，飞机吧，300块钱，这飞机吧，3包的哦，你不要这么多，3包。来，这300条，哦，飞机吧，多少包以上来？300，哦，飞机啦，多少？来300块，来现在飞机吧，来那个300条，哦，飞机啦，来300块的啦，现在飞机吧，300现在300，飞机啊，300拢买过来，来好贵啦，哦，欢喜啦，300块现在，我不要不能来，来老板娘。300，我后摆即下我也白带鱼啊，300。什么物件？飞机条有啦，这个飞机小姐你来无？我这300不能来哦。来1000块的。300不能来哦。飞机啊，300不能来哦。好啦，不能来输啦。哦嘿，要飞机条的哦，来飞机条，要看纸条啦。这等于哦，大只飞机的啦，铁路啊，等于哦，这边差材料啊，一下无来，2下无来啦，要买2下无来200块钱啦，2下无来200块啦，哎呀，买3下无来啦，200块飞机票啦，好无？拍啦拍，我知道啦，飞机票这等于哦，差材料啊，之前无好食，3下无来200块啊，来啦，将我送一下，要买我多。4下无来啦，我之前2000吧，来啦，4下无来啦，200块就200块啦，来啦，全我送一下。
两百块块，这个啊无来啦，是啊哦，来你是，我啊200块啦，200块啦，啊本了啊，本了5个条啦，我也计钱啦，来啦，这两个无来啦，200块啊，200条啦，这200块200块啦，哦，也提成6号200块，来200块6号200块啦，来老板来老板来，哦这个是，哦来200块，来6号啦，哦。用飞机啊，来200块，来，这个是来200块，哦，花枝条啦，来够不？来多少钱？啊，这先个200先个，花枝条。来1000块的。来2鸭无来了，4鸭无来了，来先个来6号200块，200块无人来哦，200，无人来哦，200无人来哦。200块，无人来，怎么样？还有鲍鱼哦。鲍鱼有啦，鲍鱼。哦，有透天啦。哦，这个算一个。哦，虾啊。虾仁呢？解冻就有了。没解冻。哦，没解冻就等一下哦。鲍鱼来，鲍鱼喂，断干贝了。什么叫鲍鱼？这等于哦，提前买倒条。哦，做海参粿、海参面了。哦，鲍鱼啊，什么叫鲍鱼？你看懂？等于切的做点半条啊。哦，1粒2粒无哩啦。哎呀，买个话3粒无哩200块，4粒200块，4粒我送你啦，5粒啦，200块钱啦。哦，鲍鱼啊，5粒200块啦。5粒200啦。2粒佫等1粒无？我1粒啦。我1粒。伊拉卖40块，伊拉卖40块都少个啊，他一件卖来差50块呢，教会尔嘞，我要过，我要送，带我送面顶。哎，先来，200好啦。哎呀，这2份就好啦，要落做也行啦。但是2个一个都好啊，哎呀，我来分啊，你分几啊？安尼好无？过来。先来，鲍鱼啦。大只面皮顶个买啊，罗子个买啊。这就够大只啊。747个不够大只。哎呀，来200块。哦，5粒200好啦，鲍鱼啦。先来，来个几个，5粒200好啦。5个200块啦，鲍鱼啊。来钱我，哦200块，哦鲍鱼啊，来5粒200好啦，来多谢啦，先个200，5粒200先个，200块不能来哦，200好不能来，来这是200，啊慢个啦，这是200好啦，鲍鱼啊，这是200，这是200好，鲍鱼，200块，这是200，200。OK 你啊无？包住，好，慢个来。哎，桂鱼来，桂鱼啊无人来。大鱼，无咧对错啊。什么叫黑鳞呢？虾仁子。啊。我。哎，我要1包。这1包哦，900的。哎，黑鳞个黑啊，黑鳞。2包啦。包的虾仁。虾仁，什么叫黑鳞呢？3个条啊，300好条啦。来，先个黑鳞呢，3个条啊，300好条哦，虾仁啦。3个条啊，虾仁。太拢复杂啊，我好煮完啦。3个条啊，来一个好啦，两个哦，多分多条啊，300好条啦。哎，苹果节啊，来，再节啦，两个哦，300，来，先个黑鳞的，300好，最后是300。哦，给我1份。啊，什么叫5仔鱼的？来，先个黑鳞的，黑鳞先个，2包。还相机啊？不能来哦，300不能来哦，黑鳞啦，300不能来哦。什么叫5仔鱼的？来找700的，来300给我了。哪有5仔鱼？两尾了来500块钱，我买了2只来500块。哦，5仔鱼2只500块。
我係嗰個，唔知係500塊。我係嗰個朋友，500塊。係啊，2隻500塊。你買過啊？3杯又嚟啦，500塊少。有人啲貴啲啊，我知啊。對，係啦，唔會3杯又嚟啦，3隻又嚟啦。500塊少啦，我係500塊。後幾啲啊？我嗰個車嚟。係啊，4杯又嚟，我杯冇得袋。4隻又嚟啦，500塊少500塊啦。500。本來話啦，冇一分多，嗱幾啲啦，係啊，接聽過嚟啦，係啦，冇可以㗎，500，500好啦，2啦，喂，500好嚟啊，500好啦，係冇可以㗎，嚟先啦，500好啦，冇可以，500好啦，冇啊，500好，係不要晒兩期500，我不要佢啦，係500好，我係500好，500塊，500，嗰係幾啲啊噃？係啊，我係多啲。你先，紅色什麼嘢？你會記啊？我唔會傳。500好啦，是啊，500塊，唔會傳700好未啊？喂，我500好，500塊冇得捱好啦，500好，500冇得捱哦。係咪貴啦？貴啊，朋友貴是太有人捱無，四隻夠嘅啦，500好嘅貴，200塊，四隻500好。500冇得捱，500塊，喂500好，500冇得捱哦。啊，車啲啊，什麼人喺落去？落去先啊，去做落，我杯，杯又嚟乜杯又係8個，2杯300塊，2個啦，200了啦，200塊啦，什麼落去？嚟2杯200塊先嚟落去，後邊。頭前啊。2杯200塊。係嗰時啊，嚟200塊，最後200，嗰個嚟，好啦，冇，係啊，我攞嚟。我係4,000個，你以前價錢高湯啦，以前啊，價錢高湯，以前啊，你真係以前多嚟啦，這個要高湯嘅用我少咗啦，少土嘅這樣。對呀，這多來嘛，我800、700、800好，多少500？500好啦，價錢好，700啲啦，700好啦。哎，佢哋親緊嘅會啊！呢啊，海王子味嗬。這個400，多少400好啦？700好。700好啦，700好，700好不啦？啊，我們這什麼魚啊？大蟹啊，有些。對啊，這樣，這邊300好了。這邊冷凍的哦。你講翻就換300哦。沒冷凍的就對了，這冇退冰的，這張冰方冰的。哦，沒試下沒有？係啊，個係啊，係啊。你會點？你要食啦，你食先我哋。你係想冰啊？冰啊，我啦。我找你200。係啊，嗰200，你大杯加住就做咩啦？係2盒600塊啊，唔要啦。係啊，你食啊，每隻食啊，是貴你每隻食啊。係先係200好啦。係先係200，600塊啊，係啊，貴200啦。你每日啊都會差啊！我要叫頭機哦，人家收錢。我頭機冇啊，冇啦。300好啦，叫上頭機哩，300。係先啊，係啊，300好啦。係300。係一邊300先啊。係佢兩杯試下噃。試下噃，一定要啦。下邊嚟係啊，300，先開係啊，300先開300。哦，這太冰嘅呀，這塊該凍哦，太冰嘅啦。嚟先開300先開係啊，這樣就300，這樣就300。
对啊，请问沙巴无人来，沙巴，来头这，太糟了，但这只会倒霉，沙巴。